度众生，成就一切从来没有成就的佛法。这就是赞叹佛他为什么这么殊胜。接下来再看32页第15行，心二觉言叹，用各种语言呢都无法啊，用各种 rejected speech。 rejected speech 就是待会释迦牟尼佛跟舍利佛表演，就是舍利佛请佛说法，可是佛跟他说不要说不要说，这叫 rejected对不对 refused speech， 这叫绝言叹。分二，人一举绝叹之理由，魁一正举绝叹之理由。请看经文，舍利佛在32页第20行，舍利佛，如来能够种种的分别一切众生的现象，而且有各种善巧方便，可以说各种微妙的佛法。佛的言辞非常的柔软，心也很柔软，所以佛在世的时候，所有的人看到佛啊，都非常非常的欢喜的。可是在这里要说明一下，在《大智度论》里面写说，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古印度诞生呢、啊，有全印度的人呢、啊，有1/3的人从来不知道有释迦牟尼佛。佛陀在2500年前他已经诞生了，可是有1/3的人都不知道有释迦牟尼佛出世。到现在在轮回里面也都不知道有释迦牟尼佛。佛说这叫外道种性，就是生生世世跟佛法没有缘的。第二呢，有1/3啊听到释迦牟尼佛，哦，有这个人啊，很感动，转个头呢说，哎，对不起，我很忙，他就走了。这是善根很微薄的人，他听到了佛的名号，但是呢世俗的业力呢让他很轮转，所以他就忙他自己的。只有1/3的人，全印度的1/3的人听到释迦牟尼佛说，哎呀，很感动，我要去见佛陀，我想跟佛陀问问题，我心中有很多的烦恼，我想呢大智释迦牟尼佛可以让我得到从轮回当中得到解脱，我想去见佛陀。所以可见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啊，1/3是听不到佛的名号，1/3听到了但是很忙，转个头就忘了，1/3的人啊才真正想见佛陀。可见见佛是很难的，凡是见到佛的人相貌都非常非常的欢喜，因为佛啊会放光，身心都非常的柔软。所以各位，我们呢起码应该是第一种第二种跟第三种，你听过佛的名号，甚至呢你可能是在佛讲妙法莲华经放光的时候，你刚好是一个蝴蝶飞过去，飞完以后你就走了，这就是为你种了一个因，所以你才会听到妙法莲华经，才会生欢喜心。当然假如你在佛的座下是在家出家修学佛法的话，那你就更有善根的。接下来看鬼二，32页22行，指绝言之境，舍利佛，取要言之，佛的智慧无量无边，未曾有法，佛悉呢都圆满成就。然后就说 stop， 佛就对舍利佛说，你不要讲话，因为佛有神通力，他意思告诉他住嘴，不要讲，听我讲，意思说你心没有那散乱，听我讲。好，佛很少这样，佛是在法华会上才特别这样。接下来再看人二，正觉言叹，分二，鬼一觉言叹，舍利佛，不须复说，你不用讲，你要动什么念头我都知道的，释迦牟尼佛是有神通的。鬼二是指叹意，好，翻过来33页，好，这一段请做个记号，这是法华经方便品第一个最重要讲佛的10种功德，佛的智慧有10种功德叫十如是，请看33页第二行，所以者何？佛所成就的一切都是稀第一稀有的，是甚深很难以用凡夫的想法去理解的微妙佛法，只有佛跟佛才知道这个境界，连很多大菩萨都会怀疑不能明了，只有佛跟佛才能够就近的穷究一切诸法的实相。
所谓的诸法实相是什么呢？就是下面的啊，请看幻灯片，我帮你编号了，实如是。因为在原文里面是没有编号的，哎，我不可以乱加，这个是我的幻灯片。好，如是相，如是一，如是相。所谓的诸法实相，我们《金刚经》讲诸法实相，实相是什么？一切法的真实现象，是一如是相，二如是性，三如是体，四如是力，五如是作，六如是因，七如是缘，八如是果，九如是报，十如是本末究竟等。这十如是是佛真正证悟宇宙人生真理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好，来看这里，我用茶杯比喻，你可能会比较容易懂。各位知道这个茶杯对不对？这个是什么？什么？啊，请回答哈。闹钟。这个呢？这个闹钟、茶杯、闹钟、茶杯，换过来。这个是什么？不，茶杯。这个是什么？不是闹钟。为什么我故意这样做，知道吗？告诉你，茶杯跟闹钟啊，名字是假的，是我们人给他的。假如我们人类出生说这个叫猪头，那每个人大家都说，老板我要买猪头，对不起，我需要用猪头来喝水。哎呀，你今天哦，孩子出门不要忘了要带猪头，就是带茶壶。好，换句话说，任何一法都有十个。第一个如是相是指这个茶杯，请问是圆的还是方的？啊？圆的请举手。听我的经要动动脑的。方的请举手。圆的跟方的都不是的请举手。好，有人说长形的请举手。好，手放下，答案都对。看什么？你从什么角度看？看这里，从上面看，这个茶杯的确是圆的。从侧面看，我手抓，它是长条形的，知道吗？对不对？从背后看，它可能是方形的，对不对？所以可见相是有很多的，所以相是没有固定的，所以叫虚妄的。茶杯的像是什么？你可以讲圆的，你说老板我要买一个圆形茶杯，当然老板就会把所有的圆形茶杯都排起来给你看，你要选哪一个？他不会把方形的拿出来，因为你给他的一个概念，他的相状是要圆形的。第二个，什么叫做这个茶杯的性呢？性呢就是指它的功用。茶杯可以做什么啊？喝水。只有一个常功用吗？不一定。茶杯它可以装东西，比如说你早上喝三合一的咖啡也可以装进去，不一定装水，可以有很多很多的功能。当然我们茶杯一般是用喝的，你有没有看过茶杯里面也可以放了保温的东西，对不对？甚至有些人呢，哎，家里呢突然呢花瓶打破了，没办法以花供佛，那就拿茶杯插个花供佛吧，对不对？所以性当然讲它的是本性，但是这里性讲的白一点是它的作用。第三个，茶杯它有它的本体，请问它的本体是什么？啊？本体不是指它的材料，后面讲因缘果才是它的材料。本体是什么？坚固的吗？你现在看到坚固，那假如我一个大力士呢，把它一扭就变形了。这里比较深，它的本体是空性的，是会变的。可是你会说，师父不对啊，这个茶杯明明就在你手上。对，现在茶杯是看，假如十年跟二十年以后的茶杯啊，搞不倒就开始生锈了，然后呢最后破落了，在五十年以后这个茶杯啊可能丢到垃圾桶了，被那个回收的机器一压就碾了。所以答案本体是空性的。第四个，如是力，这个力量产生做什么呢？
当然用茶杯不一定很适合做举例，那其他的东西都有力量，比方说举重机，比方说我们现在坐的电梯，它的作用是什么？它可以把所有的人，这么多人，再从一楼再到三楼，它的作用。第五个如是坐是指说它怎么样产生的。茶杯它一定呢是工厂确定有人订订单，买了材料，不管是铁的、铜的、银的，然后呢开始用模子做，做完了以后呢它还要压模，还要测试，还要呢把不平的地方把它磨，所以最后呢它要包装，包装完了以后卖给厂商，厂商再到呢 shopping mall， shopping mall 你看到了，哎，这么多牌，哎，我中意这个，我出了钱才买。所以这个如是做有两个意思，是说有很多很多的条件而产生的。第二个，这个如是做有些经论也会讲它没有一个作者。请问茶杯会不会讲话？不会。我会不会讲话？那请问我跟茶杯有什么不同？各位，我跟茶杯有什么不同？动动脑才会开智慧啊。啊，师父有嘴巴，他没嘴巴。为什么他不会讲话？我会讲话。好，一个说是生命，一个是没有生命，还有没有不同答案？很接近的。那请问花会不会讲话？不会。好，答案是茶杯它没有意识， no consciousness， 所以没有生命。所以我有意识，所以回答一个问题。所以有人会说我们吃素在六道轮回里面没有植物在轮回的，我们讲吃素是指起常养慈悲心，不要吃有生命的有情众生。那当然有人会跟你辩论啊，植物也有啊生命啊，的确现在科学说植物你放音乐给它，它会长得很漂亮，但注意植物虽然有生命，它没有神识， no consciousness。 所以佛教徒吃素为什么是吃植物，这是比较好的答案，了解吗？好，所以这里讲如是坐有两个，是指一如何形成，第二如何坐着。坐着的话是讲它没有本体，像我，我是有意识的，但是以中论的角度来讲，我也没有一个作者。请问谁创造了我？没有，不是上帝创造我，也不是爸爸妈妈创造我，只是爸爸妈妈的父精母血凭借了我自己神识自己去找而已。所以答案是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作者。第六个，如是因，如是缘，如是果。看，再以这个茶杯做例子，如是因就是呢，它要很多的材料，这里的材料包含要用铁或是锡。第二个，这个茶杯外面还有一层包的是塑胶，所以它的因要有很多种条件，不同的材料。缘呢，一定要有人去加工，机器制造。果它呢，一定要有人包装，把它卖到 shopping mall 大批商，所以你们有大盘、中盘、小盘，这是它要卖出去的结果。可是放在架子上啊，不一定会有结果。再回来要有人去买，所以注意听，如是果跟如是报，果是指这一世的结果，报是指未来，这是果报，果报两个不一样的地方。佛经讲有些果是这样子，你今生种，现世因就现世缘就现世果。有些呢是你今生种，现世因现世缘，来世才会有果。举个例子，我们念阿弥陀佛，我们修净业三福，是现世因现世缘，可是这个果啊，要等到你断气今生业尽的时候，莲花化身的时候，你才会看到你的结果。这样听懂吗？好，所以果报跟果报，有些是在今生的，有些是来世的。有人呢，违反五戒十善，伤害很多的众生，他觉得有啊，佛教讲的没有因果，错，他的因果是在来世，或来世的三世，或以后的十世，或是以后的一百世。好，现在就有一个问题，从我们这边往自己推，推前世、一世、前三世、前十世或前一百世。有很多莲友会问我说，师父，我就从来没做坏事啊，为什么我今天会结果？
为什么我的孙子长出来就是兔唇呢？对不对？你不知道他是前十世跟一百世造的恶因，所以今生才有果。有人就说，师父你看啊，我家里都很好啊，为什么呢？我就生到了一个呢阿达阿达阿达的人呢？那是你过去的恶因，今生才有这个果。所以假如很不幸你生出来小孩是残障人员的话，第一个小孩是残障人员，第二个会不会残障呢？不一定，因为每一个人的因缘果不同。当然有些疾病是会家族遗传的，但是你若念观世音菩萨念地藏菩萨，那纵使不好的恶业啊，他投胎的话，那他也会转好的。所以不要轻易堕胎，不要轻易杀生，答案是因缘果报是会变的。好，那现在再看今天是几号，25，今天26，对不对？好，27就是明天叫来世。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将来来世怎么样，我们现在的每一个念头都要很谨慎。所以佛经讲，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若问来世果，现世作者是。你想要知道你前辈子怎么样，那你就看你这辈子遇到的人事物。假如好得多，那就是你修的福报五戒十善好。假如你遇到了很多障碍困难，那就表示你过去五戒十善呢修得不圆满。若问来世果，现世作者是，你希望你将来怎么样，那就要看你现在怎么修。所以因缘果报是很重要的，了解吗？最后看如是本末究竟，就是以上所讲的实如是啊，它的根本到究竟啊，都是缘起性空的，这叫实如是。所以你看一桩事情要升起智慧，就要从这十个角度去看。好，接下来再看幻灯片，专心听。讲义上没有，我开始要讲什么叫世俗地，什么叫圣义地。第三个叫做超越世俗与圣义二地。世俗地英文叫做 relative truth， 也有英文叫做 conventional truth。圣义地叫 ultimate truth。 那超越世俗跟圣义这两个相对的英文叫做 transcending true truth。 为什么呢？世俗跟圣义这两个之间呢都还有文字，那第三层是呢在甚深的般若经才会讲到的，所以他讲超越世俗跟圣义。好，那现在还是看这朵花，请问这朵花的世俗地是什么？你从世俗的角度来讲，这个花是什么？请问什么颜色？紫色吗？你确定吗？紫色也是我们给它加上去的，对不对？啊，然后请问这个花什么形状？看起来像星星的样子。请问这个花会不会变？会变，你确定吗？确定啊。好，那假如我这个花现在插在这里，我们法会有六天，过了新加坡天气很热，请问六天以后的花会怎么样？一定会变臭，也会变脏，对不对？好，这个就叫世俗地。好，看下面。所以世俗地有几个特色，当然有很多，我只能归纳说，第一个它是无常的，它会变的。第二个你去分析它的因缘果也是非常非常非常复杂的。第四个虚假的，请记起来。可是我们常常会觉得、哦、这个花是真的。哎呀，中国话不是有一句话吗？好花不常开，好景不常在，对不对？可是我们嘴巴这样讲，好花不常开，好景不常在，可是我们都希望自己永远是长18岁，对不对？那就是说你的心啊没有接受无常，所以你很苦恼。因为什么东西都是会变的，那为什么会变呢？下面讲因人的心而改变的。好，假如你今天喜欢玫瑰花，那你就去买玫瑰花，结果呢你去店里面突然没有玫瑰花，老板跟你说今天只有向日葵，玫瑰花、啊、今天是情人节都卖光了，结果你心里就很不高兴，我就是要买玫瑰花。其实送给朋友不一定执着玫瑰花嘛，也不执着哪一种颜色嘛，
所以玫瑰花，当我们喊玫瑰花的时候，听好，这个玫瑰这两个名字啊，也是我们人加上去的，这个叫做，请看幻灯片，假名诗社。假是暂时的名字，给它贴在上面的。假如玫瑰花我们叫做杜鹃花的话，那我们就叫做老板，我要买杜鹃花。可见名字都会变的，比方说我的名字叫什么，新弘法师，名字也是假的。我往生以后，骨灰堂里面贴着新弘法师，我想很少第二个人会再贴，哎，我是新弘法师吧，对不对？可是我出家前我叫圣空空老师啊，那你请问圣空空是我呢，还是新弘法师是我呢？我们出家人有外号跟内号，我的外号叫新弘法师，我内号叫悟照法师。悟是大彻大悟，对不对？照是佛光普照全球啊，这是我师父给我名字，那对不对？我的英文名字叫 Harrison 啊， Not Paul Harrison、哎、我知道现在在演 Paul Harrison 的电影，对，对不对？那请问圣空空老师、悟照法师、新弘法师、 Harrison 哪一个是我，哪一个是真正的我？答案四个都不是，都会变的。为什么会变？听好，只是暂时用的。我来生一成道再来的话，我的名字应该呢就不会叫新弘法师吧，会换另外一个法号的吧，对不对？所以听好，所谓的世俗地，就是所有一切世间的万物乃至于你的身体，都是无常的，会变的，很复杂的，虚假的，因为你的心情而改变的，是暂时给你的名字的。好，请看幻灯片，因为会变，所以变的时候不要太难过。我前几天在、海印古寺有放一首歌，因为所以，对，明天再放给你们听，我今天没空，我先讲道理。因为无常，所以一切都永远会改变的，因为无常，所以痛苦也不会永远的，因为无常，所以你要高兴自己会变好也会变坏的，看你的心怎么变，所以心很重要。接下来请问什么叫圣义地？好，各位再来看这个花，请问这个花你说是紫色的吗？真的紫色的吗？紫色也是暂时的吗？对不对？我假如现在放在黑暗当中，看这里，黑暗，黑暗里，请问花变什么颜色了？啊？黑的还是紫的？黑的还是紫的？好像很多老菩萨都先看左右边，猛擦擦，我不知道，师父啊，你在猛擦。我问你，花本身有没有眼睛？对，所以他知道自己是什么颜色？不知道。那我们为什么会叫紫色或黑色？是什么？我们在不同的情况下看到的，对不对？所以换句话说，这是假的。好，再看，来，注意看，我有三样东西，第一个是茶杯，第二个是闹钟，第三个是西藏的引磬。好，请问这三个摆在一起，我突然觉得我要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好，这三个在一起，你告诉我哪一个最大？茶杯最大。哪一个最小？引磬最小。那闹钟呢？啊？好，看这里，我先问了，一步一步来。这两个，茶杯跟闹钟，哪一个大？哪一个小？闹钟。好，再来看，闹钟跟引磬比，哪一个大，哪一个小？好，我这样拿了，请问这个呢，你现在怎么讲啊？最大也是最小，不大也不小，还有呢？答案是这里，没有大也没有小。对，
所有一切世俗地，请看幻灯片，它没有绝对的大跟小。世俗地它是很单纯的，不复杂的，没有比较的基准。刚才我们讲，看大茶杯、小闹钟，我们有两个东西在比，所以你说这个大，这个小。那我问你，说这两个跟西红柿比，哪一个大？当然西红柿大，对不对？好，可是呢，当我们把闹钟跟引磬在比的时候，很明显，引磬是小的，闹钟是大的。好，我现在一拿掉了以后，我问你，这个你怎么说？它没有基准，所以它没有大也没有小。很高兴各位你懂了圣义地了。可是这样的东西，我们常常会忘记，因为它没有比较的基准，所以看幻灯片，所以它没有相对的概念。它有呢相互依存而存在的。你看这里，闹钟一定要用西红柿的手拿起来，它才会举起来。它没有神识，它不会在桌上这样咻就飞上来。只会飞的话，我想大家都吓一跳。所以可见很多的东西不是单一存在的。闹钟反过来讲，里面若没有电池，它也不能走。你闹钟再把它拆拆拆拆拆，里面很多零件，拆了放在桌上以后，哇，它不会动了。所以真正要买一个好的闹钟可以用，它要很多很多条件，这叫相互依赖而存在的，这叫圣义地。接下来，你把闹钟全部一个一个字拆，拆拆拆，拆到最后细节的这个零件拆，拆完以后再把它拆，拆拆拆拆拆拆，哇，什么都没有。所以佛法叫做空性的。所以注意听，空性不是什么都没有，空性是说刹那刹那刹那都在变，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实体，所以叫做空性。我再讲一遍，这很重要。刹那刹那刹那都在变，所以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实体，所以它叫空性。那了解这个有什么好处呢？你就不会执着，哎呀，我昨天，又多了一条纹路啦，哎呀，我又多了一个青春痘啦，然后你就会生烦恼。你知道所有东西都会变的，昨天的猩红丝的细胞跟今天猩红丝的细胞都在变的，你知道吗？今天的头发又长了 0.01 公分了，而且呢，我还有白头发了，你没看到，因为你看到灯光下了呢，是我头很亮的，对不对？可是注意听，假如你不了解空性的话，你就会变成执着。执着什么？注意听，哎呀，师父，你昨天好庄严哦，金光闪闪棍呢，今天，多了一点胡子呢，明天，你胡子又没刮了，后天呢，头发长长了，这个师父真不庄严呢。答案是猩红丝同一个，为什么昨天你觉得我庄严，今天觉得不怎么样，后天你看到我就生烦恼？答案是你很执着。庄严是在心啊，这个才是最庄严，真诚跟自然是庄严，了解吗？你听懂我讲的吗？不过注意听，这个答案不是叫所有的师父呢明天通通都去丢盘个头，不是这个意思。意思是说，我们很多东西刹那刹那都在变，可是我们内心里都希望它不要变，变的时候它就不高兴，变的时候我们就不舒服，所以答案是所有都会变。这个就是你要先了解的道理，这样你才不会苦恼。否则呢，做阿嬷呢或阿公的人永远为孙子苦恼，小的时候操心他，哎呀，对不对？哎，没牙齿，长大了牙齿不好了，头发不好看，再长大一点呢，对不对？耳朵不漂亮，长大了以后呢，太肥太瘦都不好看，等到他进棺材之前，你都永远有操心的东西了。这个就是你不了解事物都是空性的，会变的，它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实体。所以请看幻灯片，这个叫做圣义地。再回来看这一朵，请问花，它是只有世俗地吗？还是只有圣义地？还是两个都一起的？各位，我讲了这么久的经啊，怎么都没有答案？请问它是只有世俗地吗？还有只有圣义地？还是两个都一起的？谢谢各位，大家有智慧。答案是没有错，
世俗谛跟圣义谛，假如用角度来画的话，它从两种角度来看，但世俗谛跟圣义谛两个是同时存在的。但是圣义谛有个特别，就是它没有相对的概念，没有大没有小，没有好没有不好，没有长没有短，没有男没有女。好，讲个故事给大家听。在佛门里面进来排班，男众跟女众都要排一边，这是很好的伦理。但听好，这个伦理不要变成你执着的对象。在维摩诘经里面，有一天，对不对，维摩诘居士跟文殊师利菩萨在讲经，天上的天女呢非常的来赞叹文殊师利菩萨跟维摩诘经讲不二法门，讲心性法门。这时候呢，他就用鲜花来赞叹文殊菩萨跟维摩诘从天上。那那个山花呢，从天上下下来，他们奏祭乐。那阿难尊者、迦摄尊者，这是声闻众，尤其是迦摄尊者，他是延迟八关斋戒的。他花就掉在这边，他就他就把花提走。这时候天女就笑了，笑，他说：“尊者，你心中还有花跟没有花的概念。”这时候呢，他非常的生气，他说：“哈，我是佛的圣弟子啊，对不对？迦摄尊者啊，你竟然看不起我。”那对方这个天女呢，是一个大菩萨，她是天人的，但是她是菩萨。然后呢，突然她有神通，她把她一变呢，迦摄尊者就长出两个来了。她就问迦摄：“请问你现在是男的还是女的？告诉我。”这个故事很有趣哈，维摩诘经真的是很棒。然后继续讲，他说是非常生气，因为他的神通不能动。然后他就问他说：“迦摄，难道您还有男相跟女相的分别吗？”最后呢，天女又把神通变回来，他就没有了。他就问他：“尊者啊，你男相女相的分别，对立的分别这么强，这就是你为什么生生世世轮回的根呐、啊？”这时候一讲完以后，文殊菩萨说：“说得好，说得好，说得好。”文殊菩萨很喜欢教训这些出家众的，因为这些出家众虽然很庄严，但是很固执，很执着。讲这个故事可以告诉你的意思是说，不是说下次进来就不要排班，不是说我们男众跟女众的相呢不要那么强烈。你这种心中，其实在轮回里面每一个人都当过男生也当过女生，所以在圣人的记录里面，每一个伟人呢、都有男众的智慧跟勇猛，也有女众的慈悲与细心。所以我们在轮回里面呢，都当过男众跟女众。当然假如你这一生业力显现是女众的话，以戒律的角度，当然你要跟男众有距离，这是对的。但是你心中不要有这么多这么多男男女女乱七八糟的妄念，这个才是维摩诘经要教的。因为男众跟女众相断除的时候，请问观世音菩萨是男生女生啊？哎，我讲完这一段话你怎么答不出来了呢？观世音菩萨是男生还是女生？答男生的待会留下来拜佛到天亮，答女生的呢到上面去禅坐打禅期一天。答案观世音菩萨不是男生也不是女生，但是不要念了、不男也不女，这样很难听，因为中国话不男不女是不好听的意思。答案是观世音菩萨远离了男众相，也远离了女众相。画像里面画女众是代表慈悲，所以观世音菩萨才可以千百亿化身，听懂吗？这叫圣义谛。好，再讲下面一段，讲圣义谛、世俗谛两个超越的，最殊胜的是在《般若波罗蜜经》。好，请各位翻开讲义第89页。这一次我公开为大家介绍，希望读《金刚经》的莲友可以发心也读《小品般若波罗蜜经》。这是我整理的89页第19行，《小品般若波罗蜜经》是十卷，《般若经》有十卷，有30卷，也有600卷《大般若经》。鼓励你读《般若经》的用意是，因为它里面有讲到降魔跟不退转。那
一共十卷本，第十卷是28跟29，它有很精彩的故事，也有般若波罗蜜，所以你可以按照我的建议，89页第23行，先念3遍“南无般若会上佛菩萨开经偈”，翻过来，从90页，我一个一个字调对了。它有《小品般若波罗蜜经》《谈无结品》第28，一直到95页第11行，《逐雷品》第29。然后一直到96页第10行，这就圆满。所以这个经文大概跟《金刚经》的经文差不多，而且还短一点点。那希望你可以念。那这里面呢，就有非常非常多的，请看94页第15行，15行到27行就有讲诸法等般若波罗蜜一等，诸法离故般若波罗蜜一离。所以他会讲般若波罗蜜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请看幻灯片。为什么念般若经功德力很大？因为般若波罗蜜讲世俗地苦空无常无我，讲圣义地没有能所概念。事实上中国的般若经也讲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这个就是讲圣义地跟世俗地两个都超越。般若经很深，刚开始很深，因为它跟你原来的思考不一样。我们早上起来就说今天天气好吗？好。假如学习佛法了，太太问你今天天气好吗？没有好也没有不好。那这样太太呢会猛查查，老公你脑筋是不是有问题？不，这是开悟的人跟凡夫看法不一样。凡夫看法永远就是有好跟不好，赚钱不赚钱，对不对？长跟短。可是在一个圣人的角度里面呢，这两个是暂时的，好跟不好是你心感觉的。当你心好的时候 everything will be OK 啊，心不好的时候 everything will be not OK。 可见你的心也都在变呢。听好，这个心是妄心多，但是在妄心里面有一个真心，慢慢呢，你把它调伏，真心里面有一个如来藏的佛性，你就会进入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回答一个莲友的问题。有一个莲友多年以前的莲友曾问我说，师父，我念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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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一直念念到最后，我觉得好像念很久打佛七，好像佛号我提不起来，我不太想念，这样对不对呢？答案是对的。那时候你已经慢慢离开了能所。有时候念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断你打佛七，你感觉整个人在大光明当中，你就安住在那里。因为刚开始你念佛的时候有能所，有能念的心弘法师，所念的阿弥陀佛。我今天念10000声2万声3万声很好，那个是世俗地。慢慢念佛念功夫久了以后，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看我的手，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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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外面跟里面呢，哎，感觉好像合二为一了。我在哪里我忘记了，今天在哪里呢？我忘记了。现在是晚上，我忘记了。整个虚空都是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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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这时候你进入了圣义地一点点，几秒钟而已。我跟你讲，我在家念佛的时候，我就曾经念到这样。以后再讲故事给你们听好了。但是，假如你真正念到念阿弥陀佛，行住坐卧呢？都真正的身体力量的时候，你早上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你出去的时候你会看一切的人啊，都是像影子一样，他跟你讲话你还是听得到，讲完了你就消失了，你觉得一切的东西就像梦幻泡影一样。假如修白骨观的人看到人呢，修成的时候他是全部都是骷髅头，白骨观的。假如你念阿弥陀佛的人，你呢真正升起呢圣义力的智慧的时候，你会看到一切的东西啊，就像影子一样，像透明一样，像做梦一样。人家跟你讲话你还是知道，可是讲完了就忘记了，然后心中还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是短暂的心进入没有能所的圣义地的功夫，但是呢这个也会退，所以你若不精进的话它也会退。这是我要讲的，这是很重要的地方，实如是是很重要。所以诸佛的智慧是甚深呢，很难够测量的。
再看下面的经文，请翻开。哦，对不起。好，因为时间的关系，那我现在教另外一首，好不好？《密勒日巴正道歌》，请各位翻开73页。我每一天都有我要教的重点。好，《密勒日巴正道歌》这个教的是讲什么呢？诸佛的智慧证悟的人呢、啊，是非常非常深的。这边讲见修行果，请看幻灯片。昨天有讲《法华五品》，它包含信解行证，其实它也包含着见修行果。见修行果是白教理，讲道次第这四个字很重要的。这首《密勒日巴正道歌》呢，下面有附英文，所以我想应该很好理解。先看一下，我在讲这个《法华经》的时候，我自己发愿也会介绍《密勒日巴正道歌》。密勒日巴虽然他示现呢，他杀了家人，事实上他也是佛菩萨化身再来的。示现一个凡夫，纵使很不幸，你今生造了恶业，但是你对上师很有信心，精进的修持，最后你也可以成佛。所以幻灯片里面呢，上面的是马尔巴大医师，左下角密勒日巴，右边是冈波巴，是他的心子。下面一张，嗨。密勒日巴常常右边的手是向右边的举起来，叫请听一切众生的声音。在南传里当然是不可以唱歌。大乘在讲华严跟法华的时候，天女呢是天月明空，异香满室，来赞叹呢大乘佛法的。在金刚乘的话呢，是唱这个修行者的开悟的歌，是可以开悟的。所以今天为大家介绍第一首歌《究竟的见修行》，请看73页。我先唱一遍，那你用听的。当然，一真正修唱《密勒日巴正道歌》的话是、唱完以后大家要唱，唱完了以后呢，哎，还要去思维跟禅修。不过呢，这里没有时间，所以我先用唱的，唱完以后呢，然后再解释给大家听。直到说真正成佛的知见呢，是见修行果，是这样的。见者空知智慧眼，修者悟知光明眼，行者离贪大勇眼，果者无垢之罗耶，真见空知智慧者，今方空言于痴贪，于理若未得却见，于言中于缘何能解我之？故因请求决定之，真修无知光明者，今方堕入死定中，智慧于内为甚是，坚固禅定难解脱，沉雕难生智慧故，应无散乱之真念，真心离贪大勇者，今方堕入口头禅，见修未成有半事，你一心将诸八法身，故应舍贪离隐藏，真果无垢智罗者，今方披上法相衣，内心迷惑若未灭，着以修观法义理，
殷勤洗面内迷惑。谢谢。因为我讲经讲很久，老实说我气不太足，你不用担心，将来这些歌我会上录音室去录音，然后会上商业金色的网站啊，所以你不要要求师父太多，讲经呢又要唱又要跳，这样很快往生的。然后呢，请看灭了日巴是正悟的人，请看幻灯片见修行果，讲义也有，为了让大家理解，所有我有换成颜色，见修行果请背起来，这是所有佛教的道次第，过去现在未来诸佛任何一法讲世俗地圣义地超越世俗圣义不二的法门，或是讲实如是，都不会离开见修行果。其实我们中国伟大的大乘佛法也有，华严经讲性解行证就是这样，但是他讲的呢，因为佛讲法华经的时候说为不同的众生啊，讲不同的这个道理，就像我昨天说的，小朋友学一加一等于二，慢慢学完呢，二二啊，九九乘法表，二一得二，二二得四，慢慢学呢，加减乘除预算，到了高中或大学，他才学微积分或几何学，同样都是数学，但是老师呢，他是对众生的根性啊，讲不同的东西。同样的见修行果，听好，这四个字可以用在不同的场合。所以这里讲最后成佛的见是什么呢？空性的智慧，在英文里73页第19行， The view is the wisdom of the void。 听好，学者很喜欢用一些奇怪的词， void 是不太好的，应该是讲 emptiness。 我旁边打了一个英文字，是我主加上去的。好，因为学者多多少少虽然很聪明，可是他就是有娇慢的心，就叫用跟别人不一样的，其实从某个角度来讲他翻得不是很正确，反而是我执。真正呢见地的人，他升起缘起性空的智慧。所以在座的莲友，除了你修观音法门地藏法门之外，阿弥陀佛啊，你应该拜文殊师利菩萨，因为文殊师利菩萨是十方一切般若智慧的老师。这个主题我在海心古寺讲过，我就不要重复。第二个修是什么？修无执着。你看又告诉你不要执着，所以不要执着是很难的。今天回家打坐之前想一想，假如我现在断气，你最放不下的是什么？那你假如睡不着的话，那就念佛吧，诵经吧，诵一遍普贤行愿品，求佛菩萨求文殊菩萨让我智慧升起来。真正的修，修什么？修不要执着。但听好，不要执着不是说什么东西都断掉，什么都没有，心中反而会产生智慧的大光明。所以假如你念阿弥陀佛念一念，有时候你会觉得哎呀，我心中啊没有佛号，心就是很静，然后呢整片呢都在光当中，很好，这是你念佛功夫真不了。不要怕这个境界，听好，旁边人看不到，你总是在打佛七的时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止境，一止境的时候心静下来，哎呀我看到了全部的光明。可是旁边的莲友你问他你看到了没有，他看不到，为什么呢？心的显现不同。所以不要执着是修行的观点。所以法华经最后讲喜慈悲喜舍，法华经讲慈眼视众生，悲心度有情，喜闻无上道，舍尽道方成啊。法华经讲慈悲喜，到最后是所有一切东西都要舍，就像释迦牟尼佛在讲六度波罗蜜，连你的身体家里太太所有东西都舍，那才是真正的无执大光明，这是真正成佛的人修的，所以佛有这个功德。第二个好见修，修是指你知道修行的关键，行的话这里是讲 action 去做六度万行。可是呢真正修行修得好的人，他一定离贪嗔痴，这里是偈颂，所以只有用贪，事实上你应该旁边写离贪嗔痴的大用也。贪嗔痴是烦恼，可是当贪心转化的时候就变成大悲心，嗔心是烦恼，
转化的时候，你就会有很高的智慧。愚痴心是烦恼，你转化的时候就会有普贤菩萨广大的怨恨。所以贪嗔痴啊，也是暂时的，它不会永恒不变的。但是你说贪嗔痴透过渐修行去修持的话，它会变成广大的悲心、出世间的般若智慧跟无有穷尽的怨恨。所以为什么拜文殊、观音跟普贤，它就是只代表贪嗔痴三个转化以后的大光明作用，这叫做行。所以为什么在华严经讲普贤菩萨，他一头熟一头走，他这样一举个手，众生都会开悟的，你知道吗？我们举个手呢，请问什么意思？讲个笑话给你听。我记得台湾有一个老菩萨在高雄紫竹林精舍，他很虔诚，没有读书，他读法华经，因为紫竹林精舍的人也修法华经，他一有碰到困难的时候，他就送法华经，送完以后就拜佛菩萨，那大殿供释迦牟尼佛。他有一天呢，他就在那边打坐，老菩萨很难得，他打坐突然跟师父说，哎呀师父，我知道了，释迦牟尼佛告诉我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其实这是所谓的说法印啊，当然这听起来笑话，但是是什么？当他在送完法华经打坐完以后，他体会到一切的东西是没有障碍的，这才叫大光明的作用。有时候我们烦恼是自找的，知道吗？压力本来只有一分的，你就要把自己压力成五分、七分或八分，甚至呢，我们有时候会把情绪也丢给别人，这是不对的，这是不了解佛法的。但是你说真正知道渐修行的人，你知道你可以转你的念头，最后成就果是无上的佛果。无上的佛果就是般若波罗蜜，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所以这里讲无垢赤裸也，了解吗？所以弥勒日巴是开悟成佛的人。接下来再看偈颂。好，请看幻灯片。这是我朋友照了这个英国的大英博物馆拍的中国的铜铸的大智文殊师利菩萨。所以不管你家里的佛堂有没有，希望你可以供文殊跟普贤，供华严三圣更好，没有的话供一张小小的佛卡也很好。你不要说，哎呀师父，我家的佛像已经大圆满也到爆满了，哎，不差那一张。错，华严经讲供文殊菩萨的功德跟普贤菩萨的功德就是不一样的，所以希望你能够供一张华严三圣的小张的佛像。文殊菩萨代表般若空慧，这里讲缘起性空的智慧。接下来请看偈颂73页第12行，正见顿号。什么叫正知正见？要有缘起性空的智慧你才叫正见。这里的正见跟阿含经讲八正道的正见不一样，阿含经讲的八正道的正见是讲符合佛讲的四圣谛的道理叫正见，可是这里的正见比它更深。要知道一切法是缘起性空的，谨防空言与齿谈。这里面齿谈，很多人很喜欢空谈，山也空啊，水也空啊，可是你讲业力现前的时候痛就不空啊。现在你若懂得痛的时候，举个例子，牙齿痛的时候，除了你去看牙齿跟着吃普拿疼的话，你也应该好好的看，好，我来看痛在哪里，你就注意你的痛。这个时候你就是修空性的智慧，你会发现痛是找不到的，而且你越抓它的时候它越痛，你看着痛的时候痛，哎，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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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就不见了。它有时候会像是什么，这样子看录影带一样，这个要练习。头痛、牙齿痛，为什么呢？注意听，当临命终的时候要往生极乐世界，你最难突破的就是你身心分离的痛。所以为什么净土宗助念的时候不可以去动它，不可以换它的衣服？世俗人都说，哎呀赶快我帮你换衣服，你没有换衣服你就带不去。其实衣服也是空性的嘛，你干嘛这么执着带那件旧衣服呢？所以了解空性是很重要的，了解吗？但是呢，空性要是真正在止观当中去修，不是嘴巴呱啦呱啦讲，等死的时候呢，或者病痛现前的时候，你若不修的话，你的业力是没办法超越的。所以他下面讲，于理若未得确见，
确定的缘起性功的政治正见。假如你对佛法的道理没有真的很明了缘起性空的正见的话，请问你嘴巴讲空空空，语言是可能解除你的我执吗？是不可能的。所以那空性要怎么办？开始念，回去念金刚经，念心经，或念般若经。念完以后不要急着，静坐一下，5分钟10分钟就安住一下，什么都不要想，这样子你空性的智慧就像泉水一样，它会慢慢的涌现，不要急，它要慢慢来。下面讲第三，故因勤求决定之，把决定之画起来。决定之在法华经里面讲是叫佛知佛见，决定坚固不动的这个知见，在红教叫大圆满之见，在白教叫大手印之见。大手印见其实名字不同，它的意思都是一样。这决定的知呢，是指佛知佛见。好，接下来修怎么修，请看幻灯片。正修无执光明者，真正修的时候就是告诉自己不要执着。所以下次人家你烦恼来了，你除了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念完以后心停一下，告诉自己这个都是假的，不要执着，这样的话你的心就会更宁静，然后心会安住在光明当中。但是他寄送里面讲谨防堕入死定中啊。有些人莲友哈，我也知道新加坡有些莲友，某些莲友听到止跟观很重要，就说哎呀，反正都是心变的，我就不听经了，我就每天打坐，这样子有一点可惜。止是很好的，但是你止当中啊，不是只有无念。各位，假如只修无念一个方法，你地板踩的石头生生世世都无念。待会我们法会结束的时候，这个房子也是无念，可是房子不是佛，为什么？刚才讲 no consciousness。 所以真正无念是指转不清净的念变为正念，最后连正念都了不可得，才叫做无念。所以很多禅修的人，你喜欢禅修很好，假如你是过去世是天人，或是你做梦当中都是用飞的话，我告诉你大部分呢，你过去是天人来投胎的，你会比较喜欢禅定。可是禅定呢，不是一直定在那里就能成佛的。好，我没有时间，改天再讲公案给大家听。所以这里讲谨防堕入死定中，定是很重要，但定当中要产生智慧。假如你执着在很深很深的禅定，像印度外道33天的禅定，84000的禅定，但是他出不了轮回的。智慧于内未生时啊，坚固的禅定啊，是反而另外一种执着，是很难让你得到解脱的。为什么呢？因为在修禅定当中有昏沉，看幻灯片，昏沉、散乱、调举，所以你的心是很难升起智慧的。就像我比喻的，像有波浪的大海一样。所以建议各位，假如你在打佛七跟禅七当中静语的时候，就真正不要讲话。我看到有些莲友很可爱，静语的时候拿一个笔写写，其实你的心根本没静语嘛，对不对？真正静语是不要写纸条的，对不对？还有静语的时候这些都不是，你没有抓到真正的静语，是指心不要散乱。下面讲因物散乱持正念，所以你若是这个佛期跟禅期一定要静语的话，先把事情报告好，问清楚，然后呢开始打板，啪啪啪，就开始不要讲话，知道吗？真正就不要讲话，你让自己不要讲话，你看你的心无始来散乱多久，昏沉多久。所以因物散乱持正念，你这时候心呢就会像泉水一样，越宁静的时候它智慧就会升起。真正的般若波罗蜜是从心中升起的。所以请看下张幻灯片，大横普贤菩萨他举手投足啊，都是呢心非常清净的，才叫大横普贤王菩萨啊，对不对？他一投足一举手一放光，都可以让众生开悟的。所以我们要学大智文殊师利菩萨的智慧。
这是很重要的。好，接下来再看下面几首偈颂，讲完今天就讲经讲到这里。 V4 好，正行顿号离贪大用者见修行，真正修行的人听好，他的身心一定贪嗔痴越来越淡，心一定越来越慈悲调柔忍辱。也有莲友曾经公开问我说，师父，我遇到金刚乘的上师，他讲这个很多很多，可是他的行为跟贪嗔痴都相应，甚至违反五戒十善，这样对吗？答案是错的，这不是真的上师。我举一个例子，尊贵的道宝法王，他的身口意就是精进的，绝对不会有一个正悟的上师跟你说，没关系，贪嗔痴都是假的，来，我们来做五戒十善坏事，那是魔，要小心。末法时代大乘有很多这样的乱七八糟的，金刚乘也有很多假的上师，南传里面呢也动不动的就讲神通感应的，各位要很小心很小心很小心。真正的修行的人，他的心一定是清净的，离开贪嗔痴的，你要相信释迦牟尼佛的话，若有人要你做违反五戒十善杀盗淫妄酒而且可以度众生的话，那绝对是魔，这个不是执着，这是正邪要分得清楚。举一个例子，印度的时候有一个佛的外道弟子，他就相信他的外道的师父婆罗门教跟他说，杀一千个人，每一个人呢斩一个他的大拇指串起来做成花幔，你就可以升天。结果他因为错误的邪见，他就开始杀人，大人小孩通通剁他的手指，很残忍的。直到呢他杀了999位以后，他才差一位，那他老师跟他说，你若再杀一位呢，嘿，你就可以成仙了，你现在就可以往生天上。那结果他的老师跟他说，最后一位谁呢？杀你的妈妈。哇，他要杀的那一刹呢，佛用神通放光让他看到过去现在未来，你假如再杀的话，你会堕三恶道的，那是邪见了。他刚开始也不相信佛讲的话，佛说你修行的是贪嗔痴真上啊，你遇到的外道邪见的师，你修的是错误的法门，你杀了这么多人，连你的母亲都还要杀，那你连畜生都不如。最后佛用神通放光给他看，你假如杀了你妈妈，我告诉你不是升天，立刻堕阿鼻地狱，万岁万万岁。因为佛有神通啊，让他看到那一刹那之间，他才泪流满面，才知道自己错。所以见修行果是很重要很重要的，这是唯一让你在这个苦难复杂的众社会里面判断正邪真假的一个灯塔。好，所以请看正行离贪大用者谨防堕入口头禅啊，现在全世界都很多禅，山水禅，这也禅那也禅那也禅，其实大部分都是口头禅。真正的禅应该修般若，修戒定慧，见修未成有半时，当你的见地啊完全没有圆满的时候，你需要有好的同参道友，反过来说要远离一些恶友。密行将助八法身，这里讲密行是说在内心里身口意真正的不要炫耀的用功，助八法身是指有八种功德，像极乐净土的叫八功德水，八法它会升起，所以应当舍贪顿号离隐藏，可见修行应该从舍贪嗔痴下手。最后讲正果，正果顿号，真正正果的时候就是得到般若波罗蜜，是不生不灭不垢不净的，所以它是无垢赤裸者。这也提醒我自己以及所有一切的身作法师或作为仁波切或上师的，谨防你不要披着袈裟却不真正修佛的正法。地藏经讲，若出家人身虽出家心不入道，那将来是什么？堕三恶道的。那这里会有一个问题，那你说师父，我看到很多出家人不入法那怎么办呢？你不用管，他有他的因果，真出家假出家每个人有自己的因果。这个地方是讲我们要勉励自己，不要执着外在法相的恭敬庄严供养寺庙，你的眷属，这些东西会让你迷失的。下面讲内心迷惑若未灭，假如你内心的贪嗔痴没有减少的话，死的时候啊那是很公平的。
作意呀、啊，修观乏利益，心中只要有很多很多的烦恼啊。纵使你读了经文呐、啊，还是散乱心呐、啊，那很可惜。乏利益就是说，很多呢，这个经文的功德力啊，你比较不容易升起。所以为什么我们在讲经之前要大家念普贤行愿品，把心静下来，心中的迷惑应该啊去除多一点，对不对？为什么念佛的时候要先静坐，先修止观？因为你的心越静的话，你的念力会越强。最后请看因勤习灭内迷惑，就是我们大乘讲勤修戒定慧，习灭贪嗔痴。所以金刚乘是有很多很好的地方。金刚乘不像很多人有误解的，就是外道啊、火供啊、愤怒尊啊、乱七八糟的。其实心若不清净啊，三千大千世界啊，你所显现的都是不清净的。心你若有正法的话，走到三千大千世界啦，你都能够分别正邪真假。所以今天就讲经讲到这里。